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会染鸡蛋，我们就开始吧。洋葱皮，叫什么名字？巴拉巴别特拉，中文可能是叫甜菜头。第三种呢是这种紫色的包菜，最重要的就是白色的鸡蛋。包菜呢切成小块，觉得这个紫色的会染成一个什么颜色？紫色的吧，一个紫色的能染成蓝色的吗？我问你。哈，这可不知道啊，我们拭目以待吧。然后再把这个甜菜切成小块，最后一个锅里呢我们放的是什么？洋葱皮。我们在煮鸡蛋之前呢，要先把鸡蛋给装饰一下，看看我们今天找到的装饰品。先拿一个花儿，把它压在鸡蛋上，叶子把它放在另外一边。我们的鸡蛋已经装饰好了，现在呢就把它放到水里面开始煮喽。见证奇迹的时候了，等不及看看发生什么事。你想先打开哪一个？不知道这个或者这个，不知道。我先打开我们觉得最失败的。这个，你觉得这个是包菜的？你觉得包菜染出来是什么颜色的？那个不要了，怎么说？紫色的。紫色，看。应该是。来，哇哇，人到了，完事。我有。哇塞！哇，这一点也没有失败，好不好？一点也没有失败，很成功吗？成功，成功。哇，把花儿也去掉吧。花儿去掉。把这个前面。没了，没染上的颜色。哇，哇塞，花儿真好看呢。哇塞，花儿染得真好看呢。这是，哇。没了，这是花儿。哇塞，真好看呢。我看吧。天哪。等一下，哇，太棒了！等一下，我擦一下。轻轻的，没事。哇塞！把这个也去掉。哇，真好看。洗手啊，妈妈，这是几个意思啊？染一点颜色，没关系啊。那个吃菜，本来菜就可以吃的。就看菜不是放在鸡蛋里的呀。我要去洗手了。